Hello，感谢主办方酷破山跨境邀请今天做一个关于自动化触达用户的一个演讲啊，刚好可以衔接的集毛云这个建站工具往下去说啊，因为首先大家科普一些概念是集毛云刚刚说的建站工具，在我们的定义里面，它是一个 CMS Connection Management System，它的意思就是内容管理工具。很多时候就是我们把我们的产品上传到我们的平台，然后我们的产品、我们的素材形成我们的 listing，然后同样的东西、同样的素材，我们上传到我们的 CMS，就我们的一个内容管理系统里面，然后让它形成一个 listing。但好处是因为我们可以用我们的内容管理系统去做更优化，就有别于其他平台的优化。因为你看平台上的所有店铺，其实它的所有配置、所有东西都一样的。然后我们的如果是用了自己的 CMS，我们可以做更好的适配、更好的 banner 更好的我们，甚至是说，我们很多时候大家在我们站内去搜索的时候，我们可以优先把他们的一些推荐的东西推给他们。而这个问题是在于我要怎么样去主动去触达到我们用户呢？因为如果是我们在平台上去卖货，那我们其实有平台的流量，有平台自己去挖流量、挖用户进来，我们在平台上进行广告的采购就好了。而当我们现在如果是用了自己的建站，我们是要用自己的域名，或者是我们用 H5 的页面去那要怎么去触达它呢？很多时候我们都是有一些在整个我们的跨境电商圈子里面，都好像对怎么去引流比较依赖的是 Facebook 和 Google，而事实上我们除了 Facebook 和 Google 之外，有其他的触达用户工具它是最大的，它是一个最广域的广告库，但它不是最有效或者是最直接的工具，因为它其实某种意义上就是一个广告平台。什么是生产力工具？这个是我们最近在也看的一个东西。生产力工具它的话有一个非常好的定义，是在于如果我的工具我使用它之后，我可以产生一种产出，而这个产出可以高于我当初买它的投资它就是生产力工具。所以集猫云还有我们接下来去说到的所有工具，它其实就是一个生产力工具。很多时候我们都会发现一个小小的问题是什么呢？我们很多时候没有去做一个很自动化的触达用户，我们都可能是我们所有的人手都是要人工的，比如说我们要进行人工的广告投放、人工的采买量，还有人工的对很多东西去变成我们的一个呃所有流程都需要人工去做。然后当你去变成自动化的时候，你会发现你的公司、你的所有的流程其实是完整的，它可以反而是实现了一个非常好的更流畅的一个状态。当你去可以用自动化领域去触达的时候，我举个简单例子，就是当你的用户来到我们网站之后，我可以跟他下一步有一个更直接沟通，而不是让我有某个分配某个客服人员，某个我们的工作人员，然后让他继续去聊单你的效率其实会远远提高，而提高之余，其实这种也是更好的自动化触达。刚刚集毛云，我今天觉得非常好的是，刚好可以衔接着集毛云去做这个样的一个下一步动作。在大部分独立站里面都会分成两部分，一个是 Service 建站，Service 的建站意思是我要管理好自己的网站空间，我要管理好自己网站源码。而 Service 建站、SaaS 建站，就我们大部分人都会熟知知道的Shopify、Shopline 还有刚刚我看了一下，集毛云也是一个 SaaS 建站。就只要我们都可以有一个非常好的、简单的不用去管理代码、不用去管理空间的一个做法，都是SaaS 建站。为什么特意拖到这点呢？因为我们都说拖拉转，我们很多时候其实你要做一个工具，你其实会分为9个部分：我们的应用 App， 我们的数据、我们的环境、我们的中间件、我们的一个操作系统。还有我们的自动化，还有 service，还有我们的储存空间，还有我们网络环境
当我们去用 SaaS 的时候，你会发现其实它已经帮我们处理好这9个比较重要的东西，从应用数据运行环境、中间件，还有我们的处理界面。这个处理界面非常重要，因为我们很多时候不是大部分的卖家们，其实对于技术上的处理会比较慢，它需要一个比较好的去操作的环境去做所以我们很多时候 SaaS 还有一个 PaaS 意思是它刚好是在于我们的 PaaS 环境，就我们的应用服务的一个中间来到我们刚刚我们所提到的一个怎么去做触达我们很多时候都会恐惧一个东西是，我好像如果要做好一个营销获客，我是不是只能是从 Facebook 和 Google 呢？其实你会发现，它国外有很多非常好的工具可以让我们搭配，可以直接去使用，或者是做一个简单的拖拉转动作，就可以帮它实现一个打通。这个是我们总结出来，如果在整体独立站去做的时候，我要怎么去把我们的站点可以去做一个自动化的触达。左上角的包括有我们的数据分析，有我们的 A/B test，还有一个非常关键的我们的行为追踪 HubSpot，有我们邮件营销，我们的 SEO 和 Social Media Marketing。右上角的是我们的竞价的监测系统，我们的客户评价系统，我们的智能推荐系统。智能推荐的意思是我们很多时候包括我们的独立站，我们的所有建站平台，如果它有一个搜索功能的话，我们是要怎么样去把用户想要的产品第一时间在他进站搜索的时候推送给他呢？因为这个东西跟平台的一样，推荐算法一样，我怎么能确保我的用户在搜索框那里搜索的条数、搜索的内容就是那天可以要做的东西？左下角是我们的客户的信息采集包括 Snap， 包括我们 Hunter， 包括我们订单，还有我们的 CRM 系统。这些东西有什么用呢？我相信大家都会或多或少都会遇到一个问题，是在于如果在平台上我是无法去获取我的用户的数据的。为什么呢？我们很多时候都只能是不断的付费给我们的平台，然后让它重复或者针对性买过我们产品的用户进来，我们再营销 marketing。但如果是我已经有了这个用户的联系方式，他的短信，他的 social media 账户，还有我们的可能还有一个 WhatsApp， 东南亚用的最多应该是 WhatsApp 和其他的 social media， 还有 Live。然后当他使用这软件的时候，我们其实可以通过独立站他进站的那一个 moment， 我们就会获取他的联系方式，然后在下一步的时候，我们不用再通过广告去联系他，而是通过我们的这些左下角的我们的信息获取系统直接去聊他。右下角就刚刚我看到有朋友在问 Stripe 它确实是有支付系统、有物流系统还有财务系统啊。说到底，我们很多时候我们在想，我们要用好多工具去做这些事情的时候，我们是不是真的是很难去做呢？其实不是的，我们很多时候该做的东西或者要做的东西是，我只要让它设定好我们的 API、我们的规则，然后可以交给全部由机器人去处理这些东西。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低代码去开发的东西，而且这个是自动化触达的。大家，有家里有小朋友吗？有小朋友的话，大概应该会有玩过乐高。乐高其实就是类似这种东西它可能是它有一个你要设定好它的东西是什么，然后由不同的一些单元组件去组成一个桥梁、城堡，还有其他想要什么的东西。而这些单元组件其实就类似于我们在嗯用户跟我们触达的每一个工序，比如说他点广告进来，比如说他在我们站内做什么转化，比如说他对哪些东西感兴趣，我们都可以有不同的单元工具去进行组合。然后当我们组合出来，就可以像我们这边的链条一样，把所有链条去弄一条可以直接触达的一个链条大家可能听起来有点模糊，我们开始进入我们最关键的部分是怎么去做这个东西。这个是我们在 Shopify 上非常有用的一个工具，它的名字叫 Shopify Flow。它的作用是什么呢？如果他的用户在我们独立站上下了个单，
然后我们可以马上去创作一个 Twitter。这 Twitter 意思是我会先做一个判断判断这个用户订单的收货地址我能不能派送得到判断如果是 true，我们就可以直接送下一步；如果是 false，就好比说它是判断不通过，我们的订单派送不到的，那我们就给它标记成一个风险订单然后我的风险订单会加一个条件，然后我会告诉我要马上做一个 send mail。想想看，如果我们没有做这个 flow，我们可能的话是我产生订单了，我要准备发货，然后我到我手的时候，我才发现，哎，我怎么这个订单我好像发不到因为我没有物流公司或者没有国家去渠道，那我只能这时候去send 一个邮件给他。但如果我们是已经开始在最开始做了一个自动化的一个处理，比如说我们只要他订单一生成，我就马上做了个检查这个动作，那我就可以省去了我后面的很多麻烦。Condition 就是我们所说的那些条件，就在于我到底要做什么条件加上去。然后刚刚我指的是一个是我们的一个风险地区派送的一个条件限制，还有什么限制呢？我们下一步其实可以看到出来，我们很多时候我们这个东西是我们左上角有一个我们的 condition，还有 trigger，还有右边是我们的一些操作。操作是我们可以自动推送邮件或者 SMS 我们可以在某个前提下，我们可以推送我们的 SMS 至我们的短信给我们用户，只要他满足好那个 condition，满足好那个条件。这个环境其实是在说好，刚刚跟吉猫云同学刚刚说的一样，只要拖拉状就可以直接组成了，我完全不用写任何代码去进行一个配合，只要在这个 for 里面，我们想要什么样的条件，我们设定好，我们想要的什么操作，在这里面选。这个就是我们经常会做的，或者是说到的一个自动化触达的一个有效环节。我们首先要对的是，我们要针对我们的用户，比如说他到底是在什么样的人群，他属于什么样的公司，他曾经在我们这里买过什么样的产品，然后他的到底是从哪里过来的？他是在广告界过来的，还是在我们的一些私聊里面去出来？然后当我把这些系统、这些信息汇总到我们数据库里面进行一次清洗和分层，那我们就可以非常有效的去判断出这个用户来自比较高客单价的地区，我会把它优先处理。他曾经在我们这里购买过，而且会买的金额会比较高，那我可以做一个优先处理。这些是我们在做一个自动化触达的时候，先要做一个分层的动作。OK，那我们说了这个在一个 flow 里面，我们的 workflow 里面，我们还要做什么动作呢？我们可以是一个 order，我们可以说到底它有哪些动作可以去到下一步的。好比说，如果是它的金额是大过1000，那我这个是一个非常优质的用户。如果他的用户只是在500到1000之间，那我们给他一个 set VIP 啊，那我们把这些用户分成之后，就可以做到下面那个效果。我根据不同的消费记录去做不同的用户自动化触达。每个 flow 其实它有些时候都有一个非常好的东西是对有些我相信大部分同学做东南亚的时候，都会有一个非常担心的事情是，我会不会收到很多高风险订单？高风险订单是什么意思呢？就如果是我们这个用户曾经是买过一次，但后面又退货，然后变成我的发货是主动去给他的，但我就无法去保证我这里收益。所以很多时候我们都要先去做一个风险判断。这个判断不是说我们人工不能做，而是当我有1000个订单的时候，我还去人工去审核每个订单，那这个其实工具是蛮高了。就我直接应该是在我在触达之前，我要先去做一个这个用户到底是不是满足我们的高风险订单或者低风险订单，做一个分类嘛。我们这个工具这其实是我们有些时候去做我们的广告的时候，我们都会遇到问题，我的东西卖的太快了，
然后我的东西缺货了，然后但我的广告没有停，那怎么办呢？那是不是我要马上去隐藏掉我的那个产品？但这个 moment 它不是马上去隐藏的，我可能是我已经继续卖出我的单，然后从而知道我的广告里面，我的库存里面已经缺货了。尤其是很多东南亚海外商，因为其实独立站如果在东南亚做的话，我觉得大部分都会非常会依赖海外仓，但海外仓肯定有库存的一个问题。如果我的海外仓库存已经不满足我的广告的时候，我一定要先把广告停掉，否则我还要再等我的库存从国内去到东南亚海外仓，其实很麻烦的。所以这个自动化工具是什么呢？它如果判断我们的库存已经不足了，它会自动帮我们隐藏掉我们的产品。但如果我们产品已经恢复过来了，我们那我们就会把这个产品重新去发布，而且会同时送一个 email 和 SMS，就我们短信去到我们用户里说，你等的这个产品我们又重新上架，已经有了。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自动化触达。这个我相信这个就我们第五个所用的方法，就是产生预购。有些时候我们可以先用用户去进行预购的时候，我去满足或者先告诉他我们有个某个产品准备进行预购了。那你怎么去？你要不要先等一下，或者先要下单去准备我们预购呢？当然我听说过，好像虾皮和哪吒的目前如果搞预购会惩罚很重，但如果独立站的话就没有什么惩罚，这还是自己问题嘛。这个就也是我们很多时候会经常用的邮件发送工具啊。但当然，东洋打的话，我建议大家可能会要使用一些更简单的、方便的，因为和欧美有点小小不同。欧美比较习惯以邮件进行我们的一个传输，但遇到东南亚的话，因为他们用手机会更多一点点，所以很多时候他们可能会更接受 SMS 和他们的一些social media，好比说 WhatsApp 的这种推送。我们很多时候都相信做平台卖家的人肯定会知道什么是 reviews reviews 的话，我们都很多时候都会担心一个问题：如果我的用户在我的独立站上写下一个不好的评论，那我怎么去把它挽回呢？我们很多时候会先也是做一个判断，他有没有写5分，写5星之后，我会加一个表单里面，我会追踪这个用户。哎，这个用户我们有一个非常好的评价，我去跟踪他。然后我们在 Slack 那里，Slack 它这个工具是我们有很多时候都会经常会说到一个东西的，它是一个国外的非常好的私域工具。尤其在欧美地区，大家其实用 Slack 去进行私域沟通，会远比 Facebook 或者 WhatsApp 更多。如果我会进行第二次判断，如果它是3到4分，那我就肯定要尽快的去问一下，你要不要去重新的去进行一个分数的打评。如果他评我们差评，那我这个就要非常去紧张，我去主动去找到我的用户，哎，你为什么给我差评？是我们产品或者哪些体验让你不满意了吗？这个我相信在大部分东南亚的场景应该都会适用，因为这个是我们要取消我们的不良订单。什么叫不良订单呢？我们首先会查一下，在我们自己独立站上有哪些用户之前买过东西，然后又取消掉，或者是直接骗我们的工具的。而这个不单单是由邮件去查，我们很多时候可能要查一下 IP。如果他是真的是那种过去已经给我们不良信用的用户，那我们就直接要给他取消订单就好了，就不要等到我们发货才会发现，哎，这个用户好像是不良订单来的哦。所以我们很多时候都要先审核一次，到底是不是一些恶意的机械人，因为有些时候其实黑产也整个互联网黑产也比较多。我们很多时候都会涉及另外一个钱，就是我们的库存要怎么去自动化啊？尤其我们跟一些海外仓的朋友都会问我一个问题，都说现在的话，海外仓的量已经比较多了，那我怎么去做一个自动化的海外单的备货呢？这个工具它做的方法就在它如果
达到了某个库存的警备线，它会马上让我们去通知我们去这个已经是低货量了，马上，然后低货量的我们会通知我们采购，马上去采购啊。如果我们是已经直接缺货了，那我们就会马上进行我们的停止出售，跟我们上面那个有点相似。这一套路子，其实在税印做的非常好。税印就是这种，它无论它的库存，它和它点击是跟它你可以这样理解，它页面上的库存基本上等同于它的生产用库存，因为它有一半的订单是它在你预测下单之前就预测你会选购它，所以就会在路上做。然后当你下单的时候，它也做好，然后给你发过来。自动化触达其实有点，它需要的不单单只有我的信息及时疏导到它，而是我知道它需求，而同时把需求的解决方案推给他。这个是我们一个非常好玩的地方，是我们如果是进行一些退货订单的时候，要怎么去做因为我们很多时候退货可能是因为我们没有及时跟他处理信息，所以很多时候我们都要有一个预警机制，是如果用户想要退货的话，我马上去应对，马上联系他，说你要不要去退货无论是短信也好，还是我们其他的social media工具也好。我们都做一个自动化的一个东西。自动化其实不单单只有我撩到用户，而是我感知到用户的动作，然后马上去做出应变啊。其实你可以很理解，如果自动化只是一种广撒网，就我群发邮件或者短信的话，其实没意义的，因为你会发现这种打开率是很低的。这个的话，我这个目前我在东南亚遇到还比较小，因为他这个意思是我有一些特殊的草稿订单，我可以先给他公布，然后说我给他一个 performance invoice，然后他会根据这个 performance invoice 增加要不要加运费还有没有其他需求的增加，然后增加之后反馈给我，然后我才给他下单。东南亚目前这种订单的模式比较少，我们就略过。最后我们是说一下，我们有一些很特殊条件的一些订单怎么去做呢？这个 moment 我可以有包括它的一些享用一些结构码，它享用某个特定的国家的，还有它可能有一些希望我们包邮包税的这些东西，其实是要涉及当时的环境而定。这个是我们整理出来的一个关于怎么样去做订单的一个工具，它的里面有各种各样的一个，好比说刚刚吉猫云多同学说了一个非常有意思的东西，里面有各种各样的工具去使用，这个也是 Shopify Flow 上面可以给你去使用的工具，它有他们的触发条件，还有它到底触发到某个条件之后会做什么样的动作。好比说你收到一个负面评论的时候，我们就要做一个负面评论，是做什么呢？我们可以针对某个产品的评论邀请，或者加入某个评论邀请加队列，然后重新再进行一个评论。还有我们很多国内用的比较多的是那种会员制，就在于当我实现某个东西实现支付环节的时候，我们可以有哪些东西进行一个支付。我们总结了大概这里有100多个的44个吗？44个软件去进行我们的一个怎么去做一个自动化触达这个其实跟我们上面这个链条一样的，我设定好一个 trigger，就有一个触发器，然后我设定好哪些条件，最后实现什么样的工作，什么样的操作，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第一代码版的自动化触达。只要我把这些软件好像拖拉转一样弄上去，符合它条件使用的话，我们就可以马上去做了。我们应该差不多了。然后我们总结一下，在整体的独立站运维里面，我们都经常会说到有一个营销漏斗。营销漏斗的意思有很多方面，有我们的新一些品牌的一个广域的展示，但更多时候我们要留意的是，我需要做的是，我要吸引到对我有吸引性的用户。比如说我们的广告，他看了我们广告，然后觉得这个东西很好，
想要再深入了解，他会主动联系到我们，或者在我们有些时候会留下联系方式，让我们去聊他。啊，如果我们只是用人工去走，这个很重，因为我相当于每一个邮件都要配一个工作人员，我每一个短信都要发一个短信，然后留下来看一下有没有回馈。所以我们很多时候都是要先准备好工具，然后通过工具进行我们的推送。这些工具在国外很频繁。在我们的一些统计报告里面，我会发现，其实整体的国外的营销工具有9000多个。这些工具其实它什么工具都有。它可以做到什么东西呢？它可以有我们的数据公台，可以让我们所有的用户的信息全部留存下去。它可以有我们刚刚说的，用一个低代码的方式去搭建一个营销展，然后我们交叉不同的 SaaS、不同的工具进行使用，然后编排出一个好的数据流程。然后我们可以在统一的一个界面去进行我们的做法，去进行一个统一性的一个前端一致性的一个做法。我们相当于用一致统一性的手法去做不同的个性化网站。这个就是如果你要做一个独立站的时候，你会发现其实需要的不单单只有我们广域的把我们广告信息推送出去，你必须把它成为一个钩子引回来，把它通过我们的流量跟它有相关性的我们的waffle 就我们所说的最上层的那一端，它其实某种意义上它是最没有价值的，因为你不知道哪些是我们用户。但如果他因为广告对我们感兴趣，对我们感兴趣，就是 top 的意思是跟我们相关的，而且这个相关去到下一层的话，它会变成跟我们有一致性而转化用户的。举一个简单化的例子，这个就是我们所说的，刚刚我们举的例子比较集中在我们的 Shopify Fly， 就我们所说的用 Shopify 上去做我们的自动化营销触达。其实，在整体的国外，它有很多其他工具，有我们的 GoodPass， 有我们的Zapier。它这些东西是什么呢？它相当于我们刚刚所举的营销漏斗，只是我们的营销漏斗会成为一个自动化的做法。就比如说，像我们刚刚用拖拉这样的模式，去把不同的Shopify 里面的 APP 连接起来，我们也相同的模式去用 Zapier 这个第一代码的工具，去把不同的工具连成一条线，然后我按这条线的话，去做成一个可以自动化从它吸引它进来，他感兴趣，到最后我激活它，到变现，到最后它帮我们再传播。这个过程中，我们有不同的工具可以帮我们实现这样的数字化。这个其实也是我们所做，如果要做自动化触达的时候，我们要怎么样去做一个东西是，如果是我们是卖家，我们应该把自己的一个所有的工序，我们要把它变成一个基础的组件。比如说，到底我的用户是真的是从更多是广告过来，还是可以从我的更多的物流的环节进来？然后我把这个逻辑关系弄好，我就可以用成一个可以用自动化工具把它串成一条线。这个就是大部分我们在国外或者是在做自动化营销里面要用到的一个逻辑，就在于我连接的是我们的储存机构、我们的分析工具、我们的分析平台、我们的支付平台，然后最后用一个自动化工具去把它全部链接起来。然后我们就像这个其实有点像反向的。当我们的用户接触我们的时候，他有一个路线，他怎么路线？他可能通过广告看到我们，然后最后通过我在 Google 上或者其他搜索引擎上收到我们的信息，然后点进去我们的内容网站去看，最后是看其他对我们评价，进行我们的有效的回复或者转化。那这个我们先要找出这个用户的一个行为轨迹，然后我把这个影响到他的行为轨迹自动化，也是意味着我们是从用户的流程到我们内部的流程都要挖掘一次，也意味着我们很多时候我们其实也会同步把我们往后的无论是采购、我们的库存，还有我们的生产管理都可以一并
成为一个自动化的结合。这个就是碎印的做法。碎印的话是在于它从它广告系统、获客系统到最后推荐系统，它都可以全部跟它的生产相关啊。它可以根据用户的点击就判断出到底这个纽扣要不要继续生产下去。如果不用，就他看用户，哎，这个用户都不喜欢这个纽扣，因为他都不点击它，他都不看这个纽扣，他会把这个东西汇总成一个判断性，然后通知工厂你不用再生产这个纽扣了。很多时候自动化触达真的不单单只有产品上或者是内容信息上自动化触达，还有他们往后的一些工具上的应用，还有他们产品上的一个对接。当你去用到不同的生态图谱的时候，你会发现在独立站上它有各种不一样的呃环节，有它内容系统，有它的流量和返回用户系统，然后有它的支付，有它物流，还有它客服和数据环境。这些东西如果把它变成一个有用的东西，你需要把所有的东西打通，而且这些打通，你真的不需要每个环节每个小点都安排人，而是要自动化的把用工具耗时的，不必要用人手操作的，变成工具去操作，也是我们所说的 RPA。当你 RPA 去不断去进行你的用户流程的挖掘，你会发现你这个到最后你的工作是非常高效的。所谓流程快乐，就是在于当你打开某个 APP 的时候，你要用你的用户到底有没有可以一个合适的流程去完成好整个下单转化的一个动作。如果没有，就证明你给他用户设定的那个东西是不合理的，而你自己本身没有根据这个不合理而增加用户的麻烦嘛。很多时候用户现在其实他跟很多独立站的用户跟平台买单的用户有点不一样，因为他平台的都是带着购物属性去买的，你上淘宝肯定是想买东西的，但如果你去到独立站，很多时候你不一定是想买东西，他可能只是经过某个广告想看一下，然后看到我们的一个落地页，再看到我们的social media，最后可能是因为我们的官网或者是我们的手机 APP 进行我们的一个购买，最后还有下一步就是我们到底有没有进行好的时候啊？因为东南亚最麻烦的是在于它很多环节都是 COD 的，也意味着如果我们在售后环节没有跟他好好的进行沟通，没有好好进行配送和一个足够好的售后服务，他真的会直接就不退单的了。那这个就对大家都很不好损失，也是意味着为什么我特意去挑了一下刚刚那个退货的自动化触达。呃，稍微再说一下概念，独立站很多时候它其实需要保持一个统一的信息素。统一信息素的意思是什么呢？就在于你知道 Urban 一个欧美的一个非常好的品牌，还有我们的日本的无印良品，还有 Lululemon，它其实本身不是卖产品的Urban 是卖环保的，它是因应自己可持续发展和最舒适服务的。然后 Lululemon 和无印良品，它是卖它的生活理念的。当然东南亚的人们还没有到那个发展程度，就可能还是比较注重实用性为主。但如果你的产品跟你的广告的页面，还有你们的找的网红都有一个比较好的一致性，其实是比较好去做你们的下一步的营销的。哦，我基本上我们的分享也到这个地步了